先生，您没事吧？您脸色很难看。建叔他们呢？我去找他们。平日里你见到我，像老鼠见到猫一样战战兢兢，今日怎么会有胆子去军营搬救兵救援璋者？那是因为人命关天。人之存世，先利己后利人，这点道理都不懂吗？平日你在宫中。 步步谨慎小心，我当你是聪明的。今日怎么连自己的性命都如此儿戏？你还记不记得你刚入宫时，我对你说过些什么？先生让学生听话，不要惹您生气。倘若这次不是我，你死的十回都有余了。<laughs> 宁儿，你就这么在意张哲？在意到要为他陪葬？ 我说话啊！平日里不是牙尖嘴利，怎么一到他的事就装聋作哑？学生是想听话，可您呢？您敢说从头到尾都没有想过要杀张大人吗？先生与逆党之间本就有千丝万缕的联系，您从杀了宫一城开始就是在布局，一步一步，所有人都是你的马前卒，随时可以弃之不用，杀人灭口。那你倒是说说。 我都利用了谁？你利用张大人查案，利用小宝薛定妃实施计划，利用冯明宇针对新五位，又利用燕家军全了你的计划，甚至当初让我入宫，是不是也是想要利用我帮你救下燕家？<口>一切的事实摆在我眼前，让我不得不相信。 还是得赶紧回京调理才是。我这边去另寻一条下山路看看，也许还有希望提前离开此处。嗯，只要跟燕柳将军讲明情况，他定然会同意我们先行回京。这件事不要声张，我不能倒下。你去找些镇痛药来便是。可是先生，您这身体……去吧。